有一个坡我们上得去吗？喂，会不会太早？阿妹喂哦哎，我也是，舅家小罗阿姨就很走了，然后还有一个胖子有点想。小心。乌瑞，好像后面有车子哎，好可怕哦！车子哎，这样会不用车子。新的景点啊！我要被甩走了。喂，咦，喂，这么后退。前进一点呐！好，前进了。我下去了。哇，这个技术，一轮浮空，两人同行。都没掉啊！你按我压，姐姐他们赶在最后面。都没掉。一吧。路边子上面谁嗨？我按一吧。